另外带你来看到门诺医院暌违27年重启中医科，未来将大力推动中西医合疗，让有需求的患者能在积极治疗中，同时强化身体的调养，获得到更全方位的照护。而在今天是正式举行揭牌仪式，预计一年之后会扩增空间到300平，除了提供高品质的中医医疗照护，也成为中医教学训练的机构，训练住院医师与实习医师，完备全人医疗愿景。中西医联手，针对同一个病症，共同诊治、照顾，并结合应用，找出对病人最好的疗法。这样的中西医合疗成为现今全球医疗趋势。门诺医院曾经在1991年设立中医门诊，大约有5年时间，一直到现在隔了27年，再重新提供中医看诊服务，也借助中西医相辅相成，要让患者可以得到更周全的治疗和调理。这是我们要提供一个中西合疗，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开始，除了我们一般的门诊作业之外，那另外我们已经开始跟西医病房积极的这个交流，所以像有一些住院的病人适合用中医的健保，像中风、肿瘤、颅脑损伤、脊髓损伤、癌症的病人，这些我们都可以中西合疗，而且住院病人能够享有西医的健保。好，这是第二部分。第三个，我们未来还会执行那个中医的居家医疗。居家医疗现在是越来越这个医疗，就是民众的需求越来越大，那我们中医的居家也是占一个很重要的角色。那第四个就是我们除了在本院总院有这个中医的服务，那我们在分院寿丰分院也同步有这个中医的服务。那未来希望能够对我们花东的民众提供更优质更全备的医疗照护。目前门诺总院和寿丰分院都设立了中医门诊，总院有6床，分院有7床，每一张诊疗床都采取加大及提升安全性的配备，每一床也都配置一台远红外线仪器等高品质的设备来服务患者，同时和西医积极合作，提供住院病人中西医合疗，包括中风、肿瘤、颅脑损伤、脊髓损伤还有癌症患者都适用健保，让花东地区的民众可以有更优质的医疗照护。记者惠焕是报道。